哈喽，大家好，我是404主播一金，带来一首神曲，一首麦，和我一个搭档王一涵的，希望大家能够喜欢。喜欢的话，点赞、评论、转发一下哟，谢谢。你放弃做帝王，要你在我的身旁，就你妈逼个帝王是不如会做你新郎。后宫家里有三千，何必为我弃江山，英雄别过美人关，请你稳坐这江山。就算三千又怎样，只有你在我心上，撒去满朝文武将士，管他谁能做丞相。试问大金在天池，弃江山你值不值？不要等到亡国时，那时后悔已太迟。我已决定升江山，天下大乱与我何干？就算尸体堆成山，不如你的白玉簪。且看万面尸骨成对曾见贼与你举杯，鲜血如今漫天飞，万古骂名谁来背？是我记得这江山，是我走不出美人关，是我让世界堆成山，是千古骂名我承担。是我容颜祸了国，是我害你犯下错，后人只会来骂我，这是你要的结果。是我不去做龙女，后人怎会去骂你？就算鲜血流成雨，是骂也该骂我自己。都说妲己把国亡，几人会去骂纣王？以后骂名刘成行，都是怪我迷惑皇。就算鲜血流成雨，我也不去做龙女。头上江山千万女，是不如梦中那个你。你要把那龙袍穿，你要坐稳这江山，不要把这红颜贪，臣妾不做美人关。爱妃所言也有理，可朕如何放弃你？如果再去做龙女，是无法原谅我自己。等你平定了天下，解决所有的牵挂，四海升平夕阳下，那时才会把你嫁。宁可不要帝王命，宁可不要千金令，只想要你不安宁，是帝王命等天注定。宁可臣妾再卑微，宁可臣妾化成灰，只想你能把刀挥，臣妾待你君王归。既然你说出此言，那我送帝长权，时间我只要三年，是定能收复这中原。等你平定了风云，为你奏响凯旋琴，那日归隐在山林，我纵马狂歌梦天吟。